再去蔬果区看一下。昨天把这个草莓走进的这个小苗种到了这个盆里面，状态还不错哦，看到吗？哇，又有一个草莓红了，通红通红的。再来看一下这个西瓜，这个西瓜藤是不是越圈越长了？尤其是最早的这一个，哇，又开了两朵花哦，看到了吗？花花别藏起来呀，看到吗？哇哇，什么时候结果啊？再来看一下这一个圣女果小西红柿，哇，大家看多红了。哇，这个通红通红的，很诱人呐、啊！但是我还得忍几天。哎呀，对于我这样的吃货来说，都有点忍不住了。呀，要不要先摘一个尝一下呢？你们说？